talk to me。肉燥饭，好奇怪，好奇怪哎！吃到你下巴皮，我不行。Baby, you're the song in the melody. The sunshine. Okay. 从 LA 回来的时候。东西回去要给家人了，所以超重。没关系耶。准备好要离开 Justin， 所以我们刚刚已经排到第一个了，然后我们又走出来。Gotta be safe, okay? You gotta be wary of your surroundings. You gotta have some situational awareness.LAX 的星宇 Gate 好远哦，怎么还没走到？真的好远。外面有葡萄干，然后里面有很像抹吉的东西，咬起来很软 Q。我大约还有一小时才要登机，我想说现在可以跟你们分享一下我这一次回台湾带的这个登机包里面都装了一些什么东西，因为我装了非常多东西，超级无敌重，我刚刚都觉得我肩膀要脱臼这种程度。首先这个包包呢是 COS 的云朵大包，我在去年十月份的爱用品有分享过，我坐飞机非常喜欢背这一个包包，因为它很实用，就可以塞非常多东西。我上面吊了一个杰利鼠的吊饰，超级可爱的。我记得它是 iCash。我包包之所以会这么重，就是因为我每一次回台湾都会需要带电脑加上 iPad。我的电脑呢是 MacBook Pro 14寸的，电脑包是又是杰利鼠，真的超可爱。你们看它这个立体的头，透明的壳，但是上面我贴了各种贴纸。接下来就是我的 iPad Pro 12.9 寸，是我刚刚在免税店买的两个洗面乳，因为我妈妈她说她想要用用看肌肤之钥我推荐过的这一款柔润的洗面乳，然后我自己没有用过香奈儿的洗面乳，听说很好用，所以我自己也想要试试看，就买了这两个。后面的小内袋呢，我放了我的皮夹，我只有回台湾的时候才会把它拿出来用，因为在台湾就是有很多发票啊、零钱什么的，就不能用卡夹。我的护照呢，其实平常也是塞在后面这个小内袋，只是因为现在夹着机票，所以我就是随便乱丢。再来呢，大家会不会觉得我很幼稚？因为又是汤姆猫杰利鼠的配件，我里面放了一个小包包、手拿包，这是汤姆猫，可爱到死，就是这样子的手拿包。里面我放的全部都是跟相机有关的配件，还有电池。再来，它前面有一个非常大的内层，里面我放了等一下上飞机要吃的想睡觉的药，这个超级有效，可以保证我一路睡到降落。手机充电线、相机的挡风罩、护唇膏、护手霜 ，Lalabo 的。再来，这个是小贾帮我准备的止痛药跟头痛药，因为我这一次回台湾要顺便去刺青，因为刺的位置呢，我应该会蛮痛的，所以我打算在刺之前吃止痛药。开箱完毕，我的包包。I saw a face last night. I couldn't hold the lies. I caught a glimpse of us. How I've lost so much. I saw a curse on my hands. I felt it break right through. I saw you. 现在要去拿行李了。这一次在台北会住在 Amber 家四天，再回高雄。I'm always dabbling in the heart of the show.
Amber， 然后现在要去 Amber 家。我们的计划就是等一下先洗澡，然后一起去吃早餐。接下来我会帮他拍一个图文合作，晚上可能会去找一下我舅妈，给一下伴手礼的部分。今天行程其实差不多是这样子，没有很紧凑。谢谢。你好居家啊，这五十一分的人呢？哎、欸，他认得你耶，不然他不会给你摸头。真的？嗯，乖呀、啊，他很乖。哎、欸，我有在录哎、欸。好、oh, oh, ，你自己剪吧。这样子，我买了要送给你跟808的小礼物，就你们一人选两个，你们先选。哎、欸，过来，我跟你讲，那天才要买耶、欸，真的？真的，我那天跟808说我要买这个，然后他就根本都不要，很可爱耶、欸。我就是想要这个哎、欸。好、oh, ，真的，那你拿去吧。耶，哎，你怎么知道我想要这个？这好扯哦。哈哈哈哈哈！刚刚君君直接抱着我的小腿，然后就开始，他开始跟我求做一些不雅动作。他不是真的喜欢你，那就是太喜欢了吧？是这样子吗？洗完澡了，感觉活过来了。我现在要来消一下水肿。刚刚 Amber 也有用，他觉得电流很可怕。我觉得我要去买。我那时候你不买，还有送一大堆东西。你看一下我的脸，我觉得右边特别明显，左比较小，没有，是我左边本来就比较小。它是对我左边下颚线很明显，可是我右边是比较没有下颚线。可是我觉得你现在右边比较哇，右边整个现在比左边少哎、欸。对啊，左边是不是我没有认真用啊？我现在刚洗完，你洗完很久。对，我刚化完妆，然后我洗了个澡。我们现在呢要去拍摄，帮他跟808拍。图文合作，你下飞机就帮我们拍照。没错，但我时差应该是 OK 啦，毕竟我在美国的时候都过台湾时间呢、啊。OK 啦，好走，出发，给大家看寇乃馨。没错，我头发剪坏了。Oh my god！ 电视把寇乃馨的照片放在这边。白痴啊，帮我找个好看一点的寇乃馨。我今天是美国回来的免费摄影师。没错，优美摄影师。没错，优美摄影从 LA， 我的摄影从 LA 回来的摄影师。我们从委会高薪聘请他回来，明明就是免费，是我自己付的机票钱。好可爱，好可爱啊！ I had to leave it behind me. I cannot let it define me. Isn't it what you wanted? Doesn't it feel so shining? Yup, with a cool breeze in the house, you burn down, but I enjoy it. 哎、欸，他拍得很好哎、欸！我们那天下我们那天拍了半个小时都没拍出这个照片。他帮我们拍得非常漂亮。乖，超可爱。我们现在呢要去咖啡厅之类的，大家到时候看看他们 New Balance 的发的图文，就是我拍的，好吗？对，没错，大家可以去下面留言说，连打也太会射了吧！好饿哦！肉燥饭，凤梨苦瓜鸡，然后这个是白菜笋干。小贾要羡慕死了，他最喜欢这个，他最喜欢吃卤肉饭。嗯。他不是喜欢吃意大利面吗？跟薯条，对，好吃哦！我吃光，看他吃光哎，好狠！不到五分钟拍照跟吃饭都超快。汤头喝起来不会很苦，完全没有喝到那个苦味，外面是汤的味道，一咬就可以咬到那个凤梨的甜味。他很努力在解释，他认真讲，他我以为你在拍时尚玩家。我点的培茶拿铁，好好喝哦。去逛成品，没错，买个书。现在他们都就是非常的爱读书，我们很知性的大家。之后可以上吴淡如的 podcast 节目那种知性。我们从成品出来了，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有多少书。要买回家垫背。
Ginger 超乖的，他在舔我，他爱我，这个下药，对不对？发现吗？你在这边那么久都没有被这样爱过。你看 Ginger 啊，可以挑出来，很爽哎。我们要来分享我们买的书，超多的，有一本呢是我们一起都有买的，叫《自卑与超越》，这个是808推荐我们买的书，没错，这是心理学创始人阿德勒的传世之作，不是，是传世。传世。流行出来了，可以读书的，不识字啊，还想看书啊？你想活出怎样的人生？宫崎骏为他付出，亲自改编电影。改变哎、欸，我口误，这个不是念错，对不对？这个我就只是单纯看到宫崎骏，所以我想要买回来读读看，然后它又很薄、嗯、然后它是比较读一下故事，然后它是比较故事性，我喜欢读故事性的书。就分享这个好笑，天天不然你的自传。看起来超级没有很有内涵的书，但是呢，这本我就一直很想要，因为我就想说可以看一下他之前被他爸爸控制的一些你知道过程。接下来这一本是今天所有买的里面我最想要看的一本，是《停止内耗》，因为我是一个非常容易内耗的人。然后他后面就有说到告别完美主告别完美主义，希望这本很不错，不错的话再跟你们分享哈。为什么在我相机录我烫礼服、啊？在一个美丽的照片背后，我还蹲这么丑，对啊。那我们来看看808在干嘛吧。记者为大家转播：咸蛋苦瓜、三杯豆腐、韭黄牛肉、芦笋虾仁。好像一个长头师，没错。因为其实今天厨师算是还蛮有压力的啦，因为 Amanda 他就是好吃的东西他就会表现得很明显，所以等一下我们只要发现他只夹了两口就说人家拍照，我们就知道发生什么事。等一下就直接全程录影，然后我们来观察他哪一道菜表情不对，然后我们就直接叫他滚。大家的相机当镜子，竹笋排骨汤。哇，也太大锅了，是要反的吗？给大家看808煮的六菜一汤，哎，太夸张了。这是六菜一汤，这是完全是女儿回国，对，妈妈款待，哎，这是妈妈的拿手菜，俗称的三杯豆腐。但是今天做的是海量版。他说，我今天跟他说，我想吃苦瓜炒咸蛋，然后呢，他就说他可以试试看，就真的做了。哎，我刚刚稍微试试一下，应该是还不错，超感人的，大家试试看。然后这个的话就是最经典的花椒排骨竹笋汤，然后这个的话就是蜜汁黑胡椒小牛排，牛小排，小牛排。韭黄炒牛肉，然后为了平衡一下，所以是奶油芦笋跟平衡一下，没错，虾仁。确定我吃完这些，我明天不会水肿，我可以拍照吗？不想的，你可以喝黑豆水。稍微能退，好笑，如何？好吃的，还要外面买的家常，很好吃哎。我们看谁吃比较多、啊。要仔细看。我跟你讲，今天的这个菜的量真的是15个人吃都可以。出太多，六菜一汤。豆腐真的很好吃哎，豆腐真的是果然是你的拿手菜。那你最喜欢的东西多很多。哎，这苦瓜真的很多哎，这苦瓜它是一整颗哎，已经吃到你的下巴去了，大姐。我们他啦。哎、欸，真的哎、欸，很明显，你看起来很好吃的样子。你看一下，有没有？我赢了吗，妈妈？第一个，我们在比谁比较喜欢吃他做的菜，这次比较多。但不得不说，我觉得我这次有毛起来做的感觉，你不觉得吗？你是为了求表现吗？没有，就想说来款待一下外宾啊。哇，这好像外面卖的，很屌啊！今天这汤很屌的是，这汤超好喝哎 ！Oh my god， 这汤真的有点太好喝，对不对？我觉得一个东西好不好吃，只要看那个人放到嘴巴里面之后，他的第一个反应是什么就可以知道。嗯，是什么反应？就是哦，这样就是很烂。那如果是哦，很好吃，那个基本上就是真的。嗯，我觉得今天这个排骨汤真的是我的第一名。我也觉得它，对不对？它真的很好喝，各位，真的很像外面卖的。我们要做排名，比外面卖的还好喝。我觉得有，而且竹笋吃起来那个不会太硬的脆度，它是真的很刚好。没错，你很懂哎。我还有拿盐巴腌，还腌过，还腌过。哎，然后看你们吃的开心，开始想一些妈妈会讲的。
辛苦都值得的。没错，我们点了 Q Burger， 这是我们点的东西。啊，豆浆，爽爽。噔噔，我刷了耶！帮你爸把酱油膏加在松饼上面。No， 我的手背。大家，我们现在要出门了 ，Amber 要带我去要拍摄音乐会照片的地方，给大家看一下我的 OOTD。上面这一件衬衫是 Human Made 的，之前 Idol Select 他们寄给我的公关品。Cos 包包真的是必备，有够好用。我的礼服，谢谢助理。他刚出门之前，我忘记了，完全忘记要拿这三件礼服。三件礼服，然后化妆包保养的，还有 Amber 帮我泡的黑豆水消肿、消水肿。眼睛超大。上次来有盐豆花吗？有。要不你朋友要吃什么？我去帮他买一份。哦，那么好吗？那我要豆花加芋圆加黑糖芋桂。以东方来讲，你的侧面像是整过的。真的？我就跟他说的。我说很像整。鼻子很厉害。但是他没有整，就是我真的没整。人家要去整的那种 sample。真的没整。但是我今天鼻子超挺，看起来超像整的，超漂亮的，很漂亮，真的有瘦有差哈，对不对？你整个那个五官都立体感都跑出来了。我问你哦，我那边捡到一颗，这是你的吗？是哈、哦，真的是，对哈、哦，一年前的耳环，哇，你有好好的，是我的，你竟然还、啊、另外一颗呢？应该在我美国的家。OK。天哪，那你都没有发现不见？有，我有发现不见，然后但是我不知道在哪里弄丢了。摄影师非常的厉害，这一件裙子原本看起来普通，但是他拍的超好看，直接变成时尚大片，自己讲。哎，真的时尚大片，真的。它变广告大片。哎，这件裙子因为正面呢，它这个亮面会有很多缺陷，看起来皱皱的，所以我们后来就找到侧面，侧面非常好看，大家敬请期待到时候的海报照片。他来陪我，我来拍，因为他要帮我选照片，嗯。因为我选择上来，而且我原本只想要加这个，结果竟然还多这么多东西。哎、欸，好棒啊！你的错了吧？这个是你的，那芋圆是我的。我想说，怎么会我点这个要、啊、怎么那么多？那眉毛画很好。对，他画超快。那你有觉得他原本那眉毛很红吗？还在讲。我觉得还圆腻。嗯，还好啊，就是补上去。嘿，大家。我今天来担任 Amanda 的特助，你们家不会只看到一些定点拍摄的幕后花絮了。你好笑。他现在去贴 bra， 这个蓝很港风。有吗？跟平常自己弄的不太一样。香港来的。香港来的。催眠自己。我超喜欢这头发哎、欸，超好看的。这套很漂亮。难得被他夸赞，突然被夸赞，我不想夸赞他吗？我刚在脑中分析说，我们至少笑的要选两张，不笑的在算数学的感觉。这张很好看，这张还好是不是？到时候他们看到这张。他们等我等到超晚，因为我就是八点才结束一切。然后跟大家说一件小秘密，就是呢，八零八刚一直很想要偷偷自己去吃东西，然后就说不行，你要等我们一起吃晚餐，这样子我才会跟你们录 podcast。对，他在威胁你。对，我应该饿肚子。我说自己衡量看看。他说自己衡量看看，然后后面还加剧。
真的不用怕。我们夹的方式也太像了吧？对啊，小甲也会正确夹。啊，小甲会正确夹？对，姿态不稳。我现在来按摩。哇，还有茶呢。对，有吧 ？OK， 多谢。干杯！干杯！换完衣服了，我跟 Amber 同一间。各位，我跟你们说，这间真的是我至今按过最厉害的一间按摩，他太会推荐了。对，抱歉，还在穿裤子。什么来着？重点是我从头叫到尾。对，超吵的啦！我跟你讲说，你也在叫啊，你也有叫。对，我想说，就是应该还好吧。然后他开始叫之后，你就觉得说，叫出来好像也蛮爽的。对对，所以话就一直叫，而且真的很爽。我是痛到睡不着，真的。我完全只有最后按摩头的时候睡着的。因为这件也是我第一次按全身，然后我觉得它后面那个应该是泰式按摩，有的那种嘎嘎嘎嘎，对，给我那个真的好爽，我觉得我被撬回来了，他把我们这样子转来转去这样子，转，超赞，超级赞，你这件叫什么？你跟大家讲 ，Who Spa， 他的是88号，这是6号，超级推，超级赞，他们超赞，坐不起来了，最后你有被转对不对？我没有被转，我怎么飞出去？你飞出去？转我的头？啊，我想被转头，转的超爽。这个是我妈，她很常来，然后我妹跟她来过之后就说这个超赞，重点是她有这个超喝红豆汤，超扯哎、欸，这超赞，甜度刚刚好。哇，不要来，不然我又约不到。大家，我刚刚在跟 Bera Bera 的公关讲话，就是用电脑加上手机同时，然后手机在那边打字打打打，然后就突然就摔到这边 ，biu 这样子摔下去，大概这么近的距离 ，biu， 然后可能敲到这个萤幕，直接马上出现一条，好想哭哦。这是我会直接哭，只是轻轻敲到它就变掉了，可能是犀牛盾吧，我不知道了。顺便帮犀牛盾打广告，这个他应该哭出来了，这我已经哭出来了。说真的，这个我已经边哭然后边尖叫了，你知道吗？你要悲伤5阶段吗？还是你已经结束了？他怎么感觉已经变成接受的那个阶段？我就直接接受啊 ！Oh my god， 掉、欸、你真的蛮屌的，你可以把那些心理学的书扔掉啊，完全没有焦虑。我光看到那一条，我都旁边都开始焦虑，我已经冒冷汗。大家看我们早餐咖啡因的。我点的伯爵奶茶可、哦、不是可颂，司康紫薯冠军拿铁，因为我非常爱紫薯，大家知道的。我跟 Amber 刚刚下去买了 Seven 的玉饭团，我买一下。那你的联名哎？我跟 Amber 等一下要去木海鲜小龙虾，这个它里面有 wasabi， 最近台湾的地震真的是超可怕，昨天有到6级的样子哎，半夜的样子。花莲6级，台北3、4级，很可怕哎。就昨天一整天，小甲他有查，就是有非常多的地震，6、7个之类的。半夜那时候很晃哎、欸，那时候 Amber 也刚好在尿尿。我在上厕所，然后我直接冲出来，我没。他直接吓到不行，然后拿东西护住头部，好大，那个衣架都在晃。哦、我的小龙虾掉下去了。我说，哎、欸。到底谁会在 Seven 买玉饭团之后用手机超认真的帮他拍照？真的没人呢、欸。这也是这种普通的肉松饭团。拜托你们这些不知福的人，不知足，不知足，不知福，对不对？我喝不出来紫薯、欸，真的吗？它喝起来像一个一般咖啡。米饭吧，我觉得我要去多买一些。小宝，你的最爱。I'm watching basketball right now。嗯，它的肉松就是里面。甜甜的，吃肉松饭的好详细，干嘛 ？Oh my god！ 我要离开这个餐桌。他们都这样子笑我，我觉得我好可怜，被他们取笑。嗯，那是不是很好吃？嗯，不是健康。嗯，而且它表面很松软，很像是什么弹霜。但我觉得还是我们上次去台南吃的那个司康真的很猛。那个好，那个好猛。大家分享我现在的 OOTD。外面这一件呢是跟昨天一样的衬衫，里面这一件是 Skims 的 Pinko， 裤子这件是牡蛎的，真的超好看。包包是 Amber 的 Stand Oil 的，超级可爱的这一个，好后悔我没有选这个包。它可以装很多东西。对啊，前面还可以塞 AirPods。对啊，也摔坏的电脑。没错。然后这个是那个华纳的。哦，没错，谢谢。哎、欸，这发觉这样子穿这样很好看哎。对啊，这样蛮好看的。然后渔夫猫 Juicy， 就算素颜
你看这样子看起来也 OK。这是我今天的鞋子 ，Nike 跟 Stussy 的联名 Air Force。好可爱的刺绣。对，因为我就是长琴弹琴加上剪片，就一直钉在这边。OK OK， 好，那我们正一点看一下两边，我觉得两边差不多，你自己觉得嘞？对，就都很。那你帮我转背面哦。很硬。OK。哦 ，OK。对不对？是。很大。是是。那我应该要给大家看一下。哦，好。很硬吗？好硬哦，好像真的很少摸到那么硬的。我才几岁。首先是它会有一些放松肩颈，你也会觉得比较舒服，对不对？对，我觉得我们就是用100标准单位的100U。好，对，然后两侧这样子。谢谢医生。嗯，不会不会。会有点酸酸的，那你帮我忍耐一下。比较强烈，其他就是感觉像你平常被抽血那种针戳进去。对，酸感就是因为针会咬在肌肉里面。距离我打完皮秒还没有满一个月，我现在已经回到美国了。今天是5月16号，可以给大家看一下，我现在是完全素颜的哦。然后这是 iPhone 的原相机的内镜，我完全没有化妆，只有这个是雾眉还在修复期，所以可以看得出来有点干。我现在真的觉得自己皮肤超级爆好。你看我额头，就通常打完皮秒过后的一两个月吗，肤况真的就是好到爆，额头完全不会长半点小东西，超爽的，我爱皮秒，皮秒超赞。看看是谁？谁来了？静腾，他来找我们了。我们要一起去拜拜。没错，因为阿曼达他最近那个很像水逆了，人生不太顺嘛，对不对？水逆到爆，对，花钱消灾中。他来看我音乐会拍摄。他说：“这是谁啊？”欸、可是这个超漂亮，谢谢谢谢。他说超漂亮，你看，好正直，他很诚恳哎。I finally made it, but something's not right. Guess I should face it. 我们拜完刑天宫了，拜了很久哎、欸，很久， oh、超久。对啊，然后我们大概这样应该有拜到一个小时有。对，我们大家最后都拿了平安卡，抽了平安卡。顺便帮小甲求了一张，好老婆，好老婆，真的很棒。其实会这么久，是因为808收金收比较久。其实我们下到现在收了10分钟，我们几个也都有收金，我们都有收，蛮快的。对，808超久。然后我还有寡妇哎。I made it, I should be happier, right? 跟大家分享一个很好笑的事情，就是我刚刚站在这边，然后呢就有一个观众应该是认出来的，但是他是把我认成 Amanda， 因为他看着我然后说 Amanda， 然后我就想说怎么办，然后跟他说我不是吗，后来他就走过来说哎、欸、你是不是瘦了，我说哦好像没有哎、欸、他说本人脸很小，我就想说、欸、我真的不是 Amanda、欸、我只能说谁叫你就拿他的相机呢，一切都很合理，谁叫我要戴这种水洗灰的帽子呢， make sense， 你是找 Amanda， 真的 Amanda， 真的 Amanda， 刚刚遇到一个冒牌货，然后就是我冒牌货 Amanda， 跟大家分享一件很好笑的事情，我已经分享过了哦。其实我们，我刚刚跟他也没有长得很不像，因为我说我今天戴水洗灰的帽子，因为我也会戴帽子，对对，然后我们两个眼睛都是大的，鼻子都是挺的，然后身高差不多，我不敢这么说啦，我怎么敢问你？他怎么那么自恋呢？哎，你闭嘴，你自恋病的人。你好意思说我的自恋病？那受不了的点了。他是太自恋了。真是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抱歉，大家这是我们的日常。我的眼睛有大吗？好可怕哦！我的鼻子有没有挺？我的脸有没有小？有吗？没有。没有。太难过了。眼睛小，鼻子大，脸更大。我要绝交了，绝交了，绝交了，绝交了他。这是为什么你不会被认成 Amanda？ 我笑到不行，我一定要给你们看一张照片。好，下一个。再来，更可怕的是同一张照片，同一张照片里面的这个人。发智商了，这个有长得像 Amanda 吗？蛮
确定有线？现在来修电脑，我的电脑。他说他送我个东西，他送我鞋扣。你猜我送你哪一个？对，我猜你送我花椰菜。答对了 ，Yes， 我是想要花椰菜。我就知道。Yeah, and then I miss you guys. You know, I wanna be there too. 对啊。Yeah,